天冷了多穿点衣服。谢谢。以后得懂得照顾自己了，我不可能总在你身边照顾你。我知道你对我好，可是我有男朋友了，你还把你的衣服给我穿，让他看见了多不好。如果我不来照顾你，那你男朋友就会来。天这么冷，我不忍心他受苦，我不忍心他受苦。我们再关注一下吧。我跟你说，你别再缠着我了，我不可能喜欢你。你也太自信了吧，你现在都快30了，你以为你还年轻漂亮呢？你知不知道一个女人过了30就跟郊区房一样。郊区房怎么了？郊区房你这种屌丝也拥有不起。点个赞关注一下吧。我让你去跟王总签合同，你咋没去呀？我让你去。那就一天天就在这么待着，一说好牌子你打稀烂。我有什么好牌啊？怎么没有啊？好好的大学你不念，大好的黄金口岸声音你不住，如花似玉的外国媳妇你也守不住。那野鸡大学谁去呢？那地铁口乞讨丢人不？越南媳妇陪我跑了能怨我啊？点个赞关注一下吧。